各位好，现在为各位介绍的是数位内容资讯安全里面的一个技巧，就是 Google Hacking。那 Google 一直都是大家的好朋友，那同样的，它也是骇客的好朋友哦，因为我们透过它可以做一些这个资讯的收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 Google 在搜寻的时候呢，它提供了一个蛮不错的一个寻找相似网页或是我们需要答案的这个网页。好啦，功能非常强大哈。那它呢，并不是在我们下搜寻的这个时候呢，它才去网络上找资料给我们哈。因为它本来就一直都在收集资料，只是呢，这个网页一旦被收集完之后呢，它就去建立所谓的这个关键字。好，那有了这些关键字之后呢，它把这些网页上的关键字呢，做成一个索引。好，然后建成很多索引之后呢。当我们在下关键字搜寻的时候呢，它就把这个相关联的这个网页资料呢，就回传给我们，所以它利用各种的演算法，还有这个规则呢，去猜测，人们所在查询资料的时候，到底想要什么样的答案，所以它会有一个不错的技术，就是说去排顺序。好，那到底 Google 的搜寻引擎是怎么工作的？因为我们要知道，我们要用 Google 去搜寻的话，那它背后到底是怎么去做的？好，那第一个步骤呢，它是用搜寻引擎机器人我们叫做 Spider 去把这个网页抓出来这个是 Google 平时在做的事情。然后把这些资料抓出来之后呢，进行分析、拆解、归纳跟建档所以 Google 呢就一直在扫这些资料，所以你只要有人浏览网页呢这些东西都会被收集起来。然后呢，再来就是分析语义啦那进行这个这个自然语言的分析，然后建成这个所谓的索引树那方便搜寻。好，那在使用这个搜寻机器人我们称之为 Spider 去爬询网页的这个做法呢，它就是发出一个 agent，我们称之为小的这个机器人。然后呢，它会透过连接去扫描你这个网页上面的一些连接，那透过这个连接呢，往下再搜寻那以此不断的循环，所以把这些页面呢，通通都抓回来。所以这个我们称之为蜘蛛或者是 bots 的这个机器人呢，那这个机器人呢就在这个网络上不断的爬行，把资料呢搜寻起来。那网页呢要能够这个出现在搜寻引擎的结果呢，有几个前提啊。第一个，网页呢必须要允许搜寻引擎浏览。所以如果说你有做特殊设定禁止这个蜘蛛 spider 或者是我们网页机器人去搜寻的话，那它就不会被搜寻到。然后呢，你要同意索引我们的这个网页。那一般来讲，我们会架这个网页，通常也是希望广为人知啦，所以无非就是希望能够增加这个能见度。所以以一般正常情况的话，大家都会希望这个被搜寻引擎尤其是各种搜寻引擎。都能够被收集到那如果以企业的角度来看，当然越多人知道它的业绩销售的这个情况呢，可能会上涨比较好。所以呢这个网页如果你没有允许这个搜寻引擎收集的话那 Spider 是没办法去抓的好，那如果呢这个禁止呢它就没办法做排名好，那排名可以干什么排名的话，各位。就可以发现说，有时候我们下一些关键字在查资料的时候，有一些特定的这个网页呢，就会比较出现在前面。为什么？因为它的积分比较高啊。所谓积分比较高，就是经常被索引到、被参酌的就是被参考的次数比较多那就代表说它的这个可看性比较高，它的资料呢是比较有正确，所以它有一个称之为 AD rank AD 就是广告啦，广告的 rank。那它是有透过一些机制来比如说它有花钱去买它的 rank 所以各位不要怀疑有一些假网站呢，它这个黑经济的人呢，他会花钱去买这个 rank 所以当有一个比如说有人冒用这个邮局的这个网站然后他花钱去买他的 rank 所以查出来点第一个，然后呢就去 key 账号密码这样有可能会中计。所以呢，建议各位一些我们这个常用跟金钱相关的网站呢，建议还是把这个网址记一下不要每次都用 Google 去查因为很有可能当这些黑经济花钱去买的时候这个假网站会出现在第一个，
我让你不觉有他，然后你就中计了。好，那在搜寻引擎收集网络的网页的这个做法上面呢，有一种全站的设定是在网页的根目录，网站的根目里面去建一个 robots 的 txt 档。好，那这个 txt 档呢，你设定好之后呢，这个蜘蛛人看到它，它就会按照你这里面的设定来决定哪一些要收，哪一些可以爬寻，哪一些是不行的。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是 Google 所提供的哈，怎么样去建立一个 robots 的 file。好，所以这边有个 sample。它有一些规则呢，它会 disallow， 就是在这个目录底下的你不准去找。哦，那 user agent 就是 Google robot， 哦 ，Google 机器人。再来呢，哦，这是允许根目录以下，哦，这是禁止，这是允许，哦，所以它就可以透过这样的定义来决定哪一些可以找，哪一些不能找，哦，这样子。所以它是有一定的写法。好，所以呢，如果说你在帮这个企业呢建立网站的时候，你又希望它能够充分的被搜寻引擎找到，哦，那因为它的这样 ranking 呢会比较高，所以你就可以这样子去做。好，那它这里面规定的搜寻引擎可以浏览跟不可以浏览的地方。好，那单页设定就是你其实不是整个站啊，你就只有某一页希望能够被搜寻到，那你就可以在 head 的这个 tag，哦，这一组的 tag 中间透过 meta 的设定，哦，meta， 然后呢来设定它，让这个机器人，哦，决定要不要搜寻这一页的资料。哦，那它的设定法呢，哦，各位也可以参酌一下这个 Google 它所提供的这些建议。哦，那它有一个教学影片，那你可以在 meta，哦，这边我们 describe，哦，describe 这边，然后这边呢，哦，Google site verification， 然后 content 什么，它这样有一些设定法，哦，所以你可以加 meta， 那后面有一些说明。哦，那你可以按照你的需求，哦，在这边在你的网页上面去加入一些这个参数，哦，让你的这个网页呢能够在这个 Google 的这个 ranking 上面呢是比较高的，哦，尤其是要 promote 某个企业的这个产品的时候，哦，这种效果其实还蛮不错的。好，那我们在知道这些做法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哦，那网页在分析跟拆解，哦，还有归纳建档的时候呢，它是把资料收集起来之后，然后用这个拆解，哦，把它这个资料呢拆解开来。那里面有一些是这个我们叫做连结的部分，哦，那连结的部分它不只是参考它是往哪里爬，哦，它也会去了解，哦，这是从哪一些网页连过来的，哦，那这样子可以知道这个网页的品质有多高。哦，那现在有一些软体，哦，它可以分析你的网页，哦，它的这个品质高低，哦，如果说你这个网页连过来的很多都是这个非法的网站，那代表你这个网页的品质不好，哦，那反之呢，哦，就是代表说有可能你的品质，哦，网页品质是很好的。所以呢透过这些方式呢，它可以去做什么分析你的网站是属于哪一种性质，哦，那你的主题是什么，内容是什么，可以做一些分析。哦，然后呢哪一些是优良网站，哦，哪一些是这个品质可能是不佳的，或者是来自垃圾网站的一个连结。好，那这里面呢他又把网页呢做这个自主，哦，也就是关键字啦，哦，关键字的这个，哦，拆解，哦，然后呢建立连结，形成一种网络，然后能够做结构化的标记，哦，然后做知识图谱。那好处是什么，当这些东西都建立好之后，有人下关键字搜寻的时候，他就可以透过这个关键字的这个搜寻网络呢，去找到你要的网页，然后把它推播给你。好，所以在这边呢，他用一个 Google 用一个很好的技术，就是知识图谱跟人工智慧以及深度学习这些技术呢，让这个搜寻的字词变化，这个强化。所以呢，当你字词你顺序乱放，或者是这个讲的不是很清楚的情况底下，它的模糊搜寻呢还是可以找到一些可用的资讯提供给我们，哦，这就是它这个，哦，把网页呢做良善的这个，哦，良好的这个分析之后所建立的这个，哦，分析术，哦，方便我们去搜寻。好，那有一些是为了要加强，哦，因为你如果说单纯只是下关键字，哦，有些时候你还是要花很多时间去看看他找回来的网页里面，哦，有哪一些资料其实才是你要的，啊，有一些可能就是你不是那么需要的，
好，那它有提供一个我们叫做 SEO 的一个指令哦，所以 SEO 就是 Search Engine 的 Optimization， 就是搜寻引擎的最佳化。那意思就是说，你下关键字之后呢，哦，你可以加一些什么操作的这个指令哦。那比如说你加引 URL， 那它可以什么找这个网址上面哈，网址上面是不是有特定你指定的字？那引 title 呢，是在代表那个页面的标题里面有没有它所指定的字源。然后还有一个是引 text， 就是在网页的内文里面有没有包含你要找的字。然后 catch 就是历史的这个暂存的网页，看看那个暂存网页在不在。好，那 define 的部分呢，是说你要搜寻的那个词在网络上的定义是什么。好，那 info 呢，是指定去搜寻你要找的这个站台的一些基本资讯，显示给你看。然后呢 file type 或者是 ext 就是附属档名的意思，那它可以去找特定类型的文件，特定类型的文件。好，那如果说我们是针对一个特定的站台做搜寻的时候，我们可以加 site， site 后面加网址， OK。好，这是 SEO 的一个基本的这个指令，它还有一些比较少用到，但是呢也是蛮有用的这个指令。好，那我们讲了这么多，接下来就告诉各位什么叫做 Google Hacking。那 Google Hacking 呢，它就是这个攻击者呢利用 Google 的搜寻技术去找到一些敏感的讯息。所以呢使用者呢就是在这个搜寻列，把一些特定的字眼，透过 Google 的方式呢去搜寻，比如说我要找这个敏感个资，我要找账号，我要找密码，那透过网页程式的一些漏洞，把这些资料找出来，所以我们常见的这个 Google 的 hacking， Google hacking 的搜寻字眼呢，包括比如说我们去看资料类型是有 SQL 的、XL、SX 的，这是 Excel 档。或点 PWD 就是密码档，还有 DOC 就是 Document 或者 PDF。好，那还有一些像这个 Name 啊、Phone 啊、Password， 这些都是很有用的关键字，因为透过这些关键字呢，可以去搜寻。好，那这边有一些实用的搜寻语法，比如说 In Title， 然后呢 Index of， 那它可以搭配后面几个字来找到你要的东西。所以我们来测试几个，比如说好，我们以这个 bash history， 我们找找看看能查到什么。我们在它的搜寻列里面，我们把它贴上去，让它去找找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可能可以查到什么东西。这是一些压缩档 ，OK， scripts， 看一下别的站台还有什么东西可以玩。好，这边 index of webcam 我们刚刚看到什么？这个 bash history， 这个点开可以看得出来是什么？好，各位可以看到它下指令PWD 就是目前所在的目录，它可以看。然后呢，它做什么 ？MySQL dump， 它把资料库 dump 出去。好，然后呢 ，DU SQL dump， 它都是在做备份的动作。OK， 那把资料呢备份到这里，所以透过备询呢，的 history， 各位就可以看得出来他做了哪一些操作。OK， 他的 PHP 版本是 5-4， 所以他可以找到一些，这就是他备份的这个档案。那你把它倒出来之后汇回去，里面可能就是有一些机密资料。OK， 那我们再试试看别的。好，那各位可能会觉得说，那我这样子每次都找到一堆其他的东西，那我如果是要针对站台呢，那你就可以这么做，比如说 site 冒号，然后呢，比如说我们曾经讲过的测试站台 demo， 然后呢点 test file 点 net， 这样就是针对某一个特定的站台去做这样的搜寻，站台是这个。然后这是搜寻，所以呢，如果说你今天是受委托要针对这个特定的企业呢做这个渗透测试，那你这边就要 site 选择你的那个
这个企业，然后呢后面呢就是把我们这边里面每一个哦可能可以用的这个语法都套上去看看，看看这一家企业呢，它在这些问题哦这些漏洞上面，或者是这个资讯外泄上面，有没有这个让人家哦可以查到资料的地方哦？所以像这个，我们点开哦，因为我们现在没有锁定特定的站台哦，所以就可以看到有一些资讯在这边。哦，他跳回来了哦，因为他有锁这个读取权限，所以就看不到哦。那像在这边呢，有一些企业呢，哦，他没有管控好哦，有一些资讯可能就会被外泄。New GZ Copyright Example， 好，那各位可以看得到哦，像这个站台呢，它就是出现这个 Index of Password。所以呢，如果说哈，我们各位如果有修伺服器建制与管理的时候，我有跟各位讲说 ，Apache 里面有一个 Indexes 的那个选项呢，务必要把它删除的原因就在这里哈。如果你找不到网页，它就会像刚刚这样列表，其实是蛮危险的。OK， 好，那再来我们看看还有什么其他，比如说这个，这些指令呢都可以去试哈，但是这不是唯一哈，这代表你只要对系统越来越熟悉之后，你下的关键字就可以越来越丰富，越来越有东西可以去搜寻。所以骇客的能力之所以提升呢，是因为不断的在练习，不断的在这个累积经验。那像这个呢，是有一些资讯，你可以看一看。这是一些网页 ，Add User Change Password， OK， Log In。所以呢，你就可以去观察一些站台的这个讯息哈。好，我们看第一个这个。好，各位看到这边有 passwords 啊，那这边呢就会有一些讯息显示出来，有没有？像这样呢，就是账号密码哦，就显示在网页上哦。其实这样子是很不好的。OK， 那所以。我们自己呢，在架网站的时候也要特别注意不要犯同样的错。那我们在做白帽骇客的渗透测试的时候，也是要做这个相关的这个避免。好，再来呢，我们看到这个另外一种，就是说我们有很多种这种我们叫 SEO 的用法，引 URL， 然后 service 点 password， 这个呢是早期网页开发的啦，现在应该比较少了。好，那它的主要作用就是透过这个 front page 哈，早期的网页开发是用微软的 front page， 蛮好用的哦。那可以用这种方式呢去找到旧网页那里面的一些漏洞。好，那 file type 呢 ，inc 哦，这个呢，如果有写过 php 网页的同学，大概都有印象，就是我们通常会 include 哦一个资料库的这个哦，像这个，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看。这里面没有什么啦，资料库的操作它引入的是这个 InfoMix， InfoMix 是一个资料库，它连线的一些参数资料，那这边看不到什么讯息，那就是成功或失败。好，那第二个呢，我们看一下这个有什么。好 ，OK， 各位有没有发现啊？这边有没有？所以这样是不是就会泄露一些资讯啊？他你把它写成网页放在网络上，可是呢，你因为没有管控好，所以就造成什么资料的外泄 ？OK， 好，所以这些呢都可以有一些资讯的发现哦。那发现之后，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要告诉业主说，哎，你的资料有一些资料外泄了，那务必呢做修正哦。那他怎么修正呢？他可能把权限提升哦，他把一些不可以读取的网页呢把它封闭起来。好，那最好的做法就是不要在上面弄，不要在网页上，把一些机密资料呢储存，那就非常的危险哦。好，这是我们刚刚看到的一些指令，那各位有兴趣呢，可以一个一个去试试看。好，那这是另外一个指令啦，就是找关相关性的，比如说我们在做这个资讯收集的时候，我们是针对某一家企业，那我们就会找找看。有没有别的企业或是别的机关单位呢？也针对我们要测试的
机构呢，哦，有一些哦讯息的说明，哦，比如说新闻稿，哦，那你就可以透过这种方式，可以去了解到，哦，有哪一些企业呢跟这家公司是有关系的，去寻找一些脉络。为什么呢？因为比如说 A 公司，哦，是我们要服务的，可是 B 公司跟他是 好伙伴，那因为他们中间有一些资料的来往，所以呢 B 公司可能就存有一些 A 公司的资讯，哦，那用这种方式呢可以去查到一些讯息，哦，那在这个部分呢是去找到一些关联性。再来呢，你可以针对某一个站台，哦，然后针对一些关键字可以去查资料，哦，那像这个是有一些资料的外泄的情况， OK。好，那这也可以用其他，比如说我们这个知道在开发系统的时候经常会用 admin 这个当作后台的目录啊，或者是账号啊，哦，所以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找找看，哦，我们要测试的这个站台有没有存在这样的一个目录，哦，那可以去测试它。好，那这是另外一个，哦，in URL file，哦，那针对一些档案，哦，你可能有一些资料呢，哦，这个机敏资料，比如说比赛资料，或者是人家的报名资料里面包含了使用者的账号密码，哦，或者是他的 email 或生日，这些 ID 呢都有可能造成资料的外泄，哦，所以这个是不好的，哦，那像这样有一些计划人员，哦，像征选甚至有些录取名单，哦，那为了要颁奖，所以他有收集使用者的 ID，哦，这个都有可能是一个不好的情况。好，那这个呢是另外一个，哦，就是搜寻电话，哦，相关的 OK。然后这个呢是针对 database 的部分，哦，资料库呢我们可以用 PHP 买的 min， 然后 running on in url main.php。 好，那有一些站台呢就会很管控很不好，哦，就会让人家登录，哦，登录之后呢就可以看到一些资讯，哦，那虽然你不能做一些其他的操作，但是呢你在这边就可以看到，哦，这个 keyword 或者是有一些，哦，相关的机密资讯，哦，就可以被看出来，比如说像这个，哦，它就有一个 password 的部分，哦，那它是 root，哦，它是哪一个站台，它的账号是什么，那它的密码是什么。各位还记得吗？我们之前写网页的时候有讲过，哦，这个虽然是 hash 值，可是呢我们可以对于一些资料的收集可以做什么 hash， 然后去破解它，哦，所以这个呢虽然它 hash 过了，可是被看到之后还是非常的危险，哦。好，那再来呢介绍一个 GHDB， 这是 Google Hacking 的 Database， 这个，不断的一直在更新啦，我们直接打 GHDB 这样就可以了。好，那你就会发现一个网站叫 Google Hacking Database， 那你点开之后，那它就会有一些每天都有在更新，比如说像最新的是2020年4月17号有人呢 PO 了一个这个Google Hacking 的一个语法，哦，叫做 in URL WP。 各位知道 WP Content 这是什么吗？ WP 就是我们讲的 WordPress，哦，WordPress 的 Content 这个目录底下有个 Plugin， 然后呢 All in One SEO Pack， 这个就是要加强我们的这个搜寻的效果。好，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呢，它有一个说明，哦，好，针对这个漏洞呢，哦，这个网站的一些安全上的疑虑，这个套件啊，它的这个套件，哦，那它存在着什么 cross-site scripting，哦，就是跨网站脚本的问题，也就是说它有可能因为，哦，这个漏洞存在呢，所以被植入一个木马，当你浏览这个网页的时候呢，浏览者他也被植入木马，或者是执行一些非法的行为，哦，所以这个就会有一些问题。好，那你可以测试把一些你觉得要测试的，尤其是我们在执行白帽骇客的渗透测试的时候，我们在执行任务，我们可能要帮这家公司把各种可能性都尽量测出来，所以呢我们可以去搜寻一些相关的这个，我们刚刚到有 admin 对不对，所以呢像这边2016年，那各位呢就可以去试试看，甚至到 parent directory。 好，那因为它这个呢是可以一直让人家逛来逛去的，这个就非常危险。OK， 好，所以这个呢是各位呢可以透过这个站，哦，然后呢有一些语法，那你可以去用，那千万注意，哦，这个千万不要去动手，哦，针对一些企业的内容，哦，这个做一些非法的行为，哦，因为这个一定会有法律责任的，哦。
然后这个 Google Hacking 呢，你的网页上透过这样 Google Hacking 查到一些资料会有什么危害呢？第一个就是你的个人资料会遭窃，比如说这个名字啊、信箱啊、照片啊，尤其是这个会员资料，就都有这样的一个疑虑。再来呢，敏感资料外泄，比如说账号密码、ID， ID 就是我们的身份证字号，这些都是属于敏感资料，所以我们要对客户的敏感资料做良好的保护，不然的话，这些使用者是可以对你求偿的。除此之外呢，信用破产呢，也会造成企业的这个声誉受影响，这是不好的。OWASP Top 10 2017年最新的是针对这个敏感资料外泄的这个部分，针对这个 Google Hacking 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那在 OWASP Top 10 2013年它是属于不安全的主态设定，这个一样啦，都是属于这个机密资料外泄的部分，所以这个一旦查出来，一定要让企业呢明确知道修改这个安全设定的重要性。怎么防范呢？就是要让这个业主呢这个重要的资料呢，千万不要放在网络空间让人家可以去读取。然后呢，不要在公开网站上留下个人资料，那要利用这个相关的搜寻引擎呢，自我搜寻自己，因为这个不需要什么工具啊，你只要知道语法就可以经常的去测试，那是不是有一些这个文件呢露馅了，那如果有赶快把它移除，那最好就是说写信去给那个，像我们之前有看过有一个库存页面的部分，写信去请他们帮忙移除。为什么要这样子？因为库存页面它会收留一些东西，它没有什么特殊意图，它就是一直收集而已。那有些时候是要提供给企业知道说他们的这个网页设计的脉络，可是也因为这样的机制呢，造成这个库存页面可能拥有着旧资料。那这里面的资料，我们如果要避免外泄，还是要请这个库存页面的这个站台呢，把它移除掉。好，再来呢，要隐藏管理界面的目录了，那最好是经过 HTTPS 加密之外 ，HTXS 的权限管控，让不是站台管理员的这个权限的人是无从得知、无从看到，那这样子呢，安全性会比较高。然后呢，要加强后台的这个验证，以确保是合法的使用者在使用相关的管理功能。然后呢，这个伺服器要把这个不必要的对外服务呢都把它关闭起来，这样可以避免一些安全上的疑虑。好，以上是 Google Hacking 的这个简单介绍，提供给各位参考。